到一户人家布置圣诞树，结果发现树上挂着的最大号装饰品居然会呼吸。定睛一看，会呼吸的毛绒挂件居然是只讨拉。孩子们兴奋大叫：天哪，圣诞老人送错礼物了！可这么大动静都没能惊醒睡神。他趴在圣诞树上，圣诞灯一闪一闪，他的鼻子一抖一抖，鼾声甚至盖过了圣歌。